哎呦，干，这样也算。还可以用帽子，啊！猛烈沙滩排球，妈，一定还有一个另外一个的，不知道另外一个是多少。哦，你还可以用射的。发打得不错，嘻嘻，他妈你该不会五十下吧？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手冢区？啊不，是关牛区才对，是小区区啦。这个到底要多少？最麻烦。
还可以这样啊、喔！看，不是啊，这样子会让我节奏乱掉，哪有意义的？哇，这个真的好难哦！哇，打得不错，嘻嘻。干，这里一定有一个啊！天哪！啊，这个是零容错率，难度就会太高啊！给你个两三次机会，我觉得就 OK 了。他是还可以救。50了还没有。
啊！五十就最快了。竟然100下，真的有夸张。我是段，段真小，段正纯，妈命来，这谁没事会打到100下？哎呦，抽奖仔。哎呀，没了！太棒了，西西，激励沙滩排球。哦，海星比较快了。啊、他怎么飞走了？这样比较快。哇，好快！不要回回，我真不搞。我要死啦！妈逼的，谁打中国啦？
哎，这个果。咕啾咕啾的声音听起来也是有点猥亵。哎，这样就过来了。独之山谷的藏宝箱。哎，要跳下去，哎，是要跳下去。飞越独之山谷。东西啊，上面好，差25个。哎呀 ，K 痛1 2 3 7，感谢。那个还没长好。还有哪里有东西啊？海底迷宫的密室，海之国看到相片的宝物。Bonjour 海龙王 ，Bonjour 海龙王三角。Only there for March。哎，原来上面有一个。原来这个就是 Bonjour 海龙王。在沙底下蠢动之物，太蠢了吧！神夜，谢社畜，靠你们养啦，社畜！哎哎哎，干嘛对我爆气儿？嘿嘿嘿嘿
Kinsky0422。飞到岛上去。哎，干！不能够把刚那个样子拍下来，真的太可惜了。刚那个很好笑，是吧？哎，这里怎么会有一个水管？水管是第一次上来之后的那一个。好，有没有什么东西是漏的？看，这里其实也没有很大，可是就是什么都找不到。QQR32210，感谢。下面的刺有亮亮的，下面的刺是三角，不清不楚啊，来喽。327976，感谢。哦，那个啊，水管对吧？我看到那边有水管，不清不楚啊，波比。哇，踢错边了，哎，他还是会过去，真好。干。干，这样就不行了。海底迷宮的密室，啊！
我在哪里、啊？就是已经踢开就可以了，是海底迷宫的宝物。咦，好，又拿到了两颗，还差二十颗。嗯。看着我就爆事儿。这里好像拿过。见着你给我吐。这样也有钱。这边附近应该会有一些东西可以捡。哦，原来是这个啊！哇哦，欢迎来到斯基姆花园。原来是这个啊。不是啊，让我回家啊，妈的。螺旋力游法，好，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悟空术，哎，那里，哎，看到队长，我飞得到那个地方。
不够高，不够高，不够高，不够高。这边没有任何上去的手段。那只能够弄那个吧，只能够弄海星之类的东西。过来。面朝海滩的悬崖上，一个滴一个滴，又看到了，哇！想看看大海，往上爬着爬就到这里来，真超屌的！ Yeah! 辛苦了，奇诺比奥队长。哇，没水了！啊！哎，上面那个火箭我飞过了，好像有，好像没有。哎，你怎么要这么久？换衣服喽，海龙王呢？好远。四个海柱飞的地方中间有月亮啊！四个海柱飞的地方中间到底是三个？3D 障碍，
三藏法师。差不多了，再去打完要休息了。潘达哈鲁希，感谢。哎，干，这个我好像来过嘞。对啊，这个我来过。他最棒的细细，呀！尽情摇摆，一起跳舞吧！只有我最摇摆。好。还有什么？现在我拿得到呢？婚教嘞。加速灌溉的感觉吗？欸，好像有。哎呀，太神啦！开花了，温泉岛的种子，还有两个种子，不知道在哪里。36，船右边的水里，我看，赶快过去看，不然又要生气。这个是种子，哎，那还少一个。还少一个在哪里？不知道他在哪里。四个接深水接的地方，这里好像有东西，这一根拿过来。是不是都没有在看时空，都不关心我？答对海之谜题，
像极就会掉帧哎、欸欸，怎么有一只死狗？死狗挖钱啊！死狗，中大个，感谢。死狗他妈在玩我的帽子啊！哎呦，死狗又有发现哦！死狗要找钱啊！死狗。这个找月亮啊！死狗挡住了，死狗！哎呀！在海滩找到汪，好，死狗功成身退，没你的事了。ASD 22473217，感谢。从边进来的，这上面还有意义吗？看起来是没的。啊，没力。这边的东西我都拿过了，说还有一个那个，还少一个种子，八只到最后一个种子在哪？这个我也拿了。小鸡鸡海草，
么都没有，找不到新的地方了。差15个，15个找不到啦，波比。做得好，答对海之谜题，那应该会有一只斯芬克斯什么的之类的出现了、啊，我还真的是没看到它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哪里可嘞？哦，就是上面那个告别。还以为找到宝，结果其实只是这里而已。没了。零零六零五一九，感谢。天我生日哦，好哦。啊，不然有没有那种很隐秘的边缘之类的？啊，不行，这边就是边缘禁地了。哎呀！深海大鸿沟啊，这里我知道那里去过了、啊，哎、欸，不过再往下好像没去过的。好像啊 ，Jake 5187，感觉叮，不是压带了哦。我记得他有一个往前冲刺的方法，哦，好像是这样。我要煤气啊，大佬！哇！叮！这个发光有的时候大部分都不是，都是钱之类的。我想去吃饭啦，我想休息啦，波比。啊妈，一堆小鸡鸡。哎，原来酒是你。快走开！被嫌弃。此地的地名是苏瓦苏瓦纳。四。公鸡 ，Rainio Sky， 感谢你。紫穿一条短裤，
罗哈福。嘿嘿嘿嘿。不准靠直觉，以为这里是为了出题。嘿嘿嘿嘿嘿嘿。做得好，答对海之谜题，太简单啦，四分起司。芬奇斯的水底仓库，好，差十二个，还有一个种子，就是危险的天花板下挖掘峡谷背面，还有滴答运动衣，旁边有种子，你说这个旁边吗？哪一个旁边？哦，这个啊，一呢？我要溺死啦！我要溺死在我的理想里啦！啊，唉，抛弃理想吧，波比。好，将四颗种子都找到了，差不多喽。我胖，大海沟的种子，海湾的种子，嗨嗨嗨。好喽，All water here is soda. Oh, not sea water. 公阿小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哦。差十个，大海沟的缝隙。哦，那不就是刚刚那里？斯芬奇斯那里，把那个拿一拿。哦，大海沟的缝隙。啊，剩下那个滴答运动衣在哪里啊？那滴答运动衣解完，我看今天就差不多了。那个 keep 我就真的是不知道要怎么办。差六个。
海浪遗忘的东西还有欸。我猜剩这三个了。海浪遗忘的东西，滴答运动仪，煮好都冷掉，冷掉，不能玩，好吧，冷掉了就没办法了。还剩几个？储存。还剩几个？不搞，我书放好了。那你玩问一次。不要。我要去吃。好了，受不了了，都冷掉了。下次再打趴。就是好长啊。休息啊，感谢各位观众，再见。